大家好，欢迎来到单车机械师。这一集就为你们讲述一下前拨器的常见问题。通过这一期的学习，您和您的家人都可以在家里轻松的完成。问题一：小盘掉链。Oh no， 掉链了 ！Oh no， 掉链了 ！Oh no， 掉链了！问题二：小盘异响。好吵哦！好吵哦！好吵哦！问题三：大盘掉链。Oh no， 掉链了 ！Oh no， 掉链了 ！Oh no， 掉链了！问题是大盘异响。好吵哦！好吵哦！好吵哦！问题五：中盘异响。好吵哦！好吵哦！好吵哦！导致上述这些问题的发生有多种多样的可能性，所以我还是建议大家把这个前拨器重新再调整一遍。前拨器重新调整起来，它相对来说会比较方便一点。首先，我们要先确定把这个前拨放松。然后把子拨也一起放松掉。好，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链条已经放到小盘去了，后拨是正常的情况下，我们把后拨拨到最大一个齿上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前拨是不正常的，但是我们可以调整一下，因为可能它的前拨它安装的位置歪斜掉了，它并不是跟这个这个牙盘片是相互垂直的，所以我们要调整它的前拨一个方位。我们只需要用一个5毫米的六角扳手就可以完成。首先我们调整后面这个锁紧螺丝，把这个前拨调整这个拨片跟这个齿片是相互平行的就 OK 了。好，调整一下。好，我们可以慢慢的瞄准一下这个前拨这个导片，明显是跟这个牙盘的盘片是这样子一个夹角的，所以它这个前拨怎样调都不会正的。所以我们把这个前拨拉过来一点。好。调正了以后，相互垂直以后，我们还可以看一下这个前拨它的高度是不是跟这个盘片是相互对应的。我们买新的那个前拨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块这样的纸片，它就是给显示说这个是大盘的齿，然后我这个前拨的导片跟那个齿是有一点间隙的。如果我们没有也没关系。我们可以目测，大概是大盘最大一个齿跟这个导片这边最低位大概相差1到3毫米，就差不多了。调整一下高度，调整一下，好，等一下调一下 ，OK， 差不多就行了。好，瞄准以后，我们就把它这个前拨放紧。看一下哦，瞄准 ，OK， 差不多锁紧，差不多力度就 OK 了。然后我们这个前拨器的安装方式算是完成了。好，进行下一步。当我们这个前拨安装完成以后，我们先不要急着把这根导线拉锁上到上面去，先不用这么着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前拨上面跟后拨也是差不多。它有2颗纤维螺丝，一个 L， 一个 H。
L 是代表着 low 低速的意思 ，H 是代表着高速的意思。但是我们首先要调整的是小盘，所以它代表着低速，所以是选择是 L。然后我们的后拨已经调到最大一片齿轮，所以是最低速的一个模式，所以我们要调整起来。好，我们旋转。好，现在还没有什么杂音。它前拨的导片靠2块，一块是靠外侧的，一块是靠内侧的。靠内侧的那块导片到现在最低速的这个模式，靠内侧的那个导片要跟这根链条差一点点间隙，差不多贴合，但是又听不到声音，有最佳位置的。好，我们来调整一下 ，low。好，目前来说，这个里侧的导片是太靠里侧了，所以来说，如果我把这个导索给上紧以后，可能这个前拨不会把这根链条拨到中盘上面去，所以我们要首先来调整一下它的限位螺丝，低速限位。好，上紧。好，前拨动了，然后我们可以运作一下。好，听到声音了，听到这样的声音，明显是它里侧的导片跟这个链条摩擦起来，这样也是不太对的，所以我们要听着声音来慢慢调整。这样太靠里侧的话，太靠外侧的话，它磨的链条我们就放松一点。好，还是有点声音，好，再放松一点。好，再放松一点。好，现在听不到声音了，然后这个低速限位就设置完成。我们可以进行下一步调整。好，我们把这个低速限位调整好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根导索安装到上面去。然后我们先把这根导索拉起来，把直播的行程所有的行程都给释放掉，所有的档位都给退掉。好 ，OK， 确定它完成，把所有档位退掉以后，我们就可以把它上紧，安装到上面去。它前拨它安装这个导索这个位置，它通常都是有一个凹槽的。我们把这根导索钢索放到这根凹槽里面，然后就锁紧，一点点拉紧，把它拉紧，然后上紧就 OK 了。然后这个我们设置完成，然后我们试一下变速，看看它能不能把这个链条拨到中盘上面去。非常顺利，退档试一下，很轻松，试一下 ，OK， 非常完美。在这个牙盘的中盘设置完成以后，我们可以尝试一下，把这个链条通过这个前拨变到那个大盘上面去，我们可以试一下变速。我已经按下去了，但是这个链条怎么也上不去？这是为什么呢？其中的原因之一可能是因为这个高速限位螺丝 H 这颗螺丝它没有放松，没有完全放松，把这个前拨的行程完全放掉，所以我把这个拉锁拉得很紧，但是这个前拨也是上不去的，所以这根链条也上不了大盘，所以我们可以尝试一下用十字螺丝刀把这个高速限位螺丝放松一下，试一下。好，它的行程放掉了，这个链条很容易上去了。但是现在还有一个问题，这个链条摩擦到前拨这个导杆上面了，然后我们可以再调整一下这个高速限位是不是又太紧了，然后我们放松一下。好，当我们把这个高速限位螺丝放得很松的时候，它依然链条是摩擦着这个导板，然后我们可以考虑一下是不是这个拉锁张紧力度不够，然后我们可以通过前拨上面那个微调螺丝来调整这个拉锁的张力。好，我们可以调整一下，逆时针旋转，把这个拉锁拉紧。好，
声音越来越小了。好，声音已经消失掉了。OK， 然后这个大盘设计就算完成了。我们来进行下一步的调整。好，当我们大盘已经顺利上去以后，确定这颗高速定位螺丝把这个链条限位以后，它保证不会掉出去。然后我们可以试一下，这个链条往中盘方向掉的时候，它会不会发生什么其他情况？然后我们可以进行变速。好。变速非常顺利，但是有一点点杂音。现在是中盘的高速齿位，所以我们把后波往低速方面调，看一下有没有其他情况发生。再变一下。好 ，Oh no， 声音变得越来越大。好，我们变到最大一片。OK， 后波变到最大了。我们可以发现。这个链条撑着这个前波器后面这个导板，发生这样的声音。在我们爬坡的时候，这个声音是非常的烦人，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解决掉。我们可以想一下，这个链条跟这个前波的导片，里侧的导片明显是撑着这个链条，所以我们考虑这根拉锁。是不是张力太强了？所以把这个导片往外推，所以我们要把这个拉锁张力给放松掉。放松这根拉锁，我们可以通过前波拨杆上面的一颗微调螺丝旋转一下。好，我们试一下，顺时针旋转就是把那个张力放松掉。好，我们旋转一下。声音还是存在的，再放松一下。声音变得越来越小了，模糊了。OK， 再放松一下，直到它声音完全不见为止。OK， 声音已经不见了。然后我们再把后波这个链条往低速方面调。好，再变速一下。因为在后波变速的过程当中，这个链条跟这个盘片之间会发生一个链条的夹角，就是我们所谓的链条的斜度。斜度越大，可能会发现这个链条撑挂这个前波器。好，现在最低速跟最高速之间相互变换，它并没有发生一些异响什么的。好，然后我们这个调整就算完成了。通过这次的学习，您学到了如何调整您的前波变速器了吗？您和您的家人都可以在家里轻松的完成。